原先只是好小事，梁振英只要道歉一句就解决，但政府多个部门浪费了一个月时间来处理，是正经事不做兼且无谓。香港电台记者王慧培报道。提供協助好友善，不過重點是由律師發給你，還要在發表報告之前是貼心還是驚心呢？看看大家的抗壓能力有多高。有壓力就不一定是壞事來的，我們看看，因為妨礙司法公正被判囚18個月的前政協委員劉夢雄，他在鐵窗之下寫信給朋友，依然充滿著金句。他在獄中都很緊貼時事，他評論行李風波就說，鬧得滿城風雨，聲名浪藉，決非偶然。而對於梁振英的管治，他就說下場只會是借問溫君欲何往，只旋明燭照天宵，意思就是再沒有容身之地。講到收律師信這件事，是機管局和劉夢雄可能都還招架得來，但被國際的名牌去發律師信的北角指責鋪可能真的嚇到心離一離。是因為 Gucci 就指他們賣的一些指責製品侵犯了品牌商標，可能令到公眾會混淆一些指責品就是 Gucci 出售的。我想其實消費者都很精明的，相信都不會有人走去廣東道的專門店說要買個指責手袋吧。所以有指責鋪他們都說很不明白在陰間使用又怎麼侵權，可能國際名牌都要考慮一下華人文化傳統。明報工會主席曾錦文說，工會決定啟動工業行動的相關準備，促請公司回應撤回解僱姜國元等的訴求。港島南區一間診所二月底為一個原本接種流感疫苗的求診人士錯誤注射預防破傷風的疫苗。